世界萬航台攏佇咱台灣新眼界，觀眾朋友大家晚大好，我是主持人吳平新。咱過來關心立法院甲行政院的代志。行政院不負數是滾抽機，也是逼死機。行過頭對決，也是大法官提名放互去。總統講立法院濫權，拖背講無得驚。安尼兩當外，敢就是咱的強項嘛？今仔日，咱四位專家學者鬥陣來討論。來，首先介紹現場的來賓，頭一位中國國民黨新北市立委葉元之，主持人好，大家好。那麼第二位民主進步黨新北市議員林炳佑，大家好。那麼第三位是職業律師廖國祥，大家好。那麼第四位是台灣師範大學政治所教授曲條雄，大家好。那麼首先，咱就來關心行政院長杜英台昨仔宣布，無要負數再違法，是憲政頭一擺的這個例。總統賴清德昨仔半暝嘛發表了談話，批評在野黨呢是獨裁，民眾黨、國民黨早起嘛真濟批評。民進黨這邊是望立法院長韓國瑜會當出面來調解，前立法院長游錫堃甲王金平嘛提出因的看法。行政院長杜英台宣布不負數再違法，創下憲政首例。總統賴清德在5半暝也向民眾發布談話鴉片。這是對民主的侵蝕，更是將台灣推向立法濫權、在野獨裁的懸崖邊緣。不過，行政院不負數也在立法院引起朝野攻防。針對賴清德批評在野獨裁，民眾黨主席黃國昌反問國會三讀通過的法律安怎會是獨裁，並不合邏輯。國民黨也批評賴清德、卓榮泰，你們踐踏台灣的民主憲政，注定在中華民國憲政史上留下罵名。你不負數、不執行，那其實國會存在不存在的差別是什麼？沒有國會，沒有所謂的憲政的權力平衡，那叫行政獨裁。民進黨立院黨團幹事鍾嘉賓希望賴清德未來拿動用院制調解權，立法院長韓國瑜會當在來參與。我們也對韓院長能夠未來能夠呢正式院際協商，他也有共同調解，跟總統呢來共同調解我們憲政機關彼此的爭議，不然。他沒有出席，就是沒有出席。前立法院長游錫堃活2年無踏入立法院，這擺選在立法院舉辦新冊發表會，包括立法院長韓國瑜、前立法院長王金平、蘇家全等人攏到場相挺，訪問到最近的憲政僵局，哪裡重量級人物各自表態。我還說一句話：台灣民主路，大家一起走。這叫整體的，不是韓院長一個人能夠處理的事。院長會不會覺得現在台灣是一個憲政的一個時刻，是一個的確是的。好，謝謝啊。我是怕你選總統。好，謝謝。面對朝野對立成員，立法院內外無共世代、無共立場的政治人物，對憲政僵局攏各有看法。也毋過短時間內恐驚真歹有解決的方法。公視新聞採訪報道。觀眾朋友吼，可能對這個所謂的這個憲政的運作吼，無一定講真了解。知影講，這敢若是安尼，雙方面已經鬥掉的吼，未進未退安尼。但是我吼也是愛來解說一下，這就是立法院15日之內來決議，要甲你合議還是無合議，要互你否決還是互你通過。你若通過合議，我就是修法的失效。那麼立法院已經8擺去用否決，吼已經。8擺來否決的行政院的合議案，就是講拜託你小可想者，你唔通吼法律安尼定，吼啊這你來一擺，我就甲你拍一擺。但是即馬即個法律要送去到行政院來複述，上後尾愛總統來公布，吼。但是即個總統啊，嘛有申請着即個有即個權利啦，然後申請着釋憲，不過啊。即馬憲法法庭則無得開，無得開是人數不足。人數不足呢，是因為總統已經2擺提名大法官，攏叫用拍轉去，所以就憲法法庭就無法度，這條路未通。
啊，另外這條路呢，行政院不附屬好啦，啊，你就攏無我袂頂袂當，啊，我就是無愛附屬，無愛附屬呢，法規就無法度公布，無法度公布呢，啊，這樣立法院要安怎？這樣求哦，等候立法院來，即擺我請委員來接者，等候立法院哦，啊，立法院會當對院長提不信任案，啊，倒過了國會定選，但是你是多數黨啊。你應該是袂家己倒過吧？第一個就是說，其實行政院長啊，卓榮泰他講說他是憲政民主守門人，其實他就是違憲的。其實憲法增修條文第3條寫得非常清楚，就是如果行政院認為立法院3讀通過的法律有至案難行之處的話，他就是提出復議。那如果復議失敗的話，憲法講得很清楚哦，他就是接受，然後他要執行。這是憲法增修條文第3條寫得非常清楚。那他現在講說他有不附屬權，其實這也是亂講，因為附屬這件事情是規範在憲法的總統那個篇章裡面第37條講總統的，就是說總統在公布法律呢，須經行政院長附屬，等於說附屬是制衡總統的，因為過去我們一開始憲法是雙首長制，當時行政院長是要由國會多數同意才能夠任命，所以行政院長是國會多數決定。所以就變雙首長制。當總統跟國會多數同一個黨的話，沒這個問題。可是呢，當總統跟國會多數黨是不同黨，就會出現就變雙首長制。所以希望總統在做什麼決定的時候，要經過行政院長附屬。所以附屬權是制衡總統的。結果現在他們把它曲解成附屬，變成說好像是來對付委員。如果按呢想啦，因為演一出嘛，一個周瑜，一個黃介啦。我就不愛跟你複述啦，啊，我演講我兩個袂合啦，看你們。我覺得第一個還是要把道理講清楚啦，真的違憲的是行政院長，因為他曲解附屬權。好，按照憲法，他就是要3讀通過，復議失敗就是要執行，然後這是所以第一個要把事情講清楚，然後第二個哦，他們現在好像跟8+9一樣，那邊嗆蝦，然後你如果覺得我不對的話，那你就倒閣啊，但問題是倒閣可以解決問題嗎？其實。決定不附屬不是卓榮泰決定的，是賴清德決定的啊。是前幾天賴清德總統召集一個便當會，跟51個立法委員講來確定的。那一天卓榮泰都沒參加，然後在會中直接定調說不附屬不執行是合憲的，所以他一個人說了算啊。對，好，他耍來你沒按那用。所以今天好，我要講的就是嘛，所以好，那今天所以主事的是誰？主事的是總統嘛。那你一直叫我們去倒卓榮泰，那我講一個狀況哦。卓榮泰下台了，好，然後卓榮泰下台，然後解散國會，國會重選。如果藍白在野還是過半呢？那總統有換人嗎？沒有啊，還是賴清德啊。所以他就繼續任命別人嘛，比如說他喜歡王義川嘛，就任命王義川當行政院長。王義川還是針對立法院3讀通過法律不附屬不執行，僵局還是沒有解啊。所以倒閣基本上無法解決問題。但是今天是這樣的啊，如果說我們重選。解散國會，然後賴清德願意跟我們一起重選，我們都支持哦。他如果願意跟我們重選，我們都支持哦。或者是說他寫一個辭職同意書。委員，你敢有想過講啊？無你就叫總統吼，你提名這大法官，啊，我讓你過，啊，大家來去憲法法庭來處理。沒有，這個我們不是故意擋。你提的人要大家能夠接受嘛？我不是講你挑綱的啦。他要，因為他提的常常都是。比如說民進黨籍的啊，或什麼的，他如果提中立客觀的，當然大家不會擋嘛。啊，你如果提的人都是感覺就很偏頗的，那當然大家會不接受啊。像之前有一個他提一個劉靜儀啊，劉靜儀大法官是賴清德提的哦。啊，後來因為劉靜儀在審查的過程當中被發現好像對民進黨不友善，民進黨黨團直接否決，民進黨黨團否決，所以這個人選是總統自己要提。中立的人，那當然就會過啊。是的，你小等才發揮哦。我要去問你一項代志。那麼即馬除了咱幹嘛，一直幹嘛以外，啊，咱即馬要安怎？你法律你若無執行，啊，恁哪邊兩黨要安怎？因為基本上是制度上，我覺得我們的憲法制度設計有缺陷啊。好，對，自從之前把行政院長修憲。制憲也要民進黨願意啊，修憲也要民進黨願意啊，修憲，因為像上次遇到那個沈富雄嘛，他那時候他就講一個啊，把閣揆同意權，就立法院把閣揆同意權拿掉，所以這個就是一個西裝，這可以討論啊，因為制度有這確實是。有討論就真好啊，
基本就是都不愛討論啊。如果你是制度，其實是在防小人啊。就是如果總統他願意遵守制度的話，根本不需要修啊。現在看起來就是他們復議失敗，也不按照憲法規定執行，然後自己去曲解附屬，然後就把3讀通過法律直接失效啊！以後賴清德一個人可以決定要執行什麼法律跟不執行什麼法律，就是獨裁的啊。不可能啊，這嘛嘛是經濟家。不，委員，伊這嘛是經濟家，伊嘛是無法度啊。沒有啊，我們3讀通過法律，他可以直接決定我們失效啊，只要他叫行政院長不要附屬啊，所以他一個人可以否決立法院呢。所以這個就是獨裁國家了。這我要讓朋友議員來回答吧。好，其實這若要講規抓咱為差不多新的這屆立法委員吼就任以後，真濟通過法案，上基本，不管是罰1萬塊，還是軍人要加薪，到即馬財政收支法分法，這個問題攏總是違反着憲法第70條，就是講立法院對行政院的預算案袂使增加伊支出的提議，這是上基本的一條啦吼。即講，其實阮做議員，伊嘛做過議員，大家知影講，你會使抬預算，你會使減，你袂使加，所以規個落來，咱看真濟憲法才會算講無有爭議的所在，有矛盾的所在，其實攏是為着這憲法第70條這個原則。這嘛是咱行政、立法、司法三權為什麼會分立，就是因為你分工好，我行政院我想要做什麼法案，我提來我的預算案。立法院來監督，但是立法院唔是行政機關，所以伊袂使去增加預算，伊袂使變講我要愛這條什麼工課用偌濟錢來安怎做，好，但是會使要求，而且歡迎咱民意，這是會使。上基本轉來，咱來講為什麼有今仔這個問題，就是因為立法院的這個委員，伊唔是行政權嘛，但是伊嘛想講我要做一個工課，好，我想要做行政院要做的工課，所以我來要求行政院安尼做。行政講袂使啊，因為我編的預算，干那這個錢，你譬如講進前好花1萬塊，一開始這條錢是無編的嘛，好了來，真了過真個過程了，立法院嘛是通過啊，通過硬要講就是愛發，表處理的方式，真正講是立法院講了準繩嘛，其實嘛毋是，轉來行政院討論了，大家有一個法案，全部由行政院提案，立法院同意啊，這是符合咱憲法的。這個一個完整的立法行政的這個過程啦吼，但是到即馬來講，為什麼有遮濟？咱講有大法官的這個憲法的訴訟的這個案，還是講即馬吼年金改革的案，吼還佫有新的財政收支法分法的這案，其實攏是共款。這個問題就講預算的增加的權利，就是立法院袂使做的啦，吼，干那行政院會使來再做調整，所以我是認為講，其實你講啥物獨裁，我覺攏無啦。其實台灣無這個問題，為什麼？即擺你若講陸清德獨裁，伊敢有法度講這條錢要安怎用，明年要安怎調整，伊命令咱行政機關直接去做，其實嘛做袂到，因為公務人員嘛無法度就這個無法律的狀況之下去執行這個預算，這是真確定的部分。共款立法院嘛袂使超過講，我立法院的權利。我講你總統的權利我摕來做，我要求你就是要安怎？好，我講這就是互相愛討論的部分。頭拄咱看這新聞的內容，為什麼講愛調解？其實有底講攏會使解決啦。你講這真正是法律問題嗎？講起來，憲政的問題，除了法律問題以外，其實伊是政治的問題嘛。所以即馬要講，你若講無得講，若要照法律歹勢，就是頭拄像主持人講的，即馬攏免處理啊。你講賴清德總統敢真正法度講我一寫命令落，大家都照咧做，行政機關嘛袂安尼嘛，吼，所以我講這獨裁是無成立的啦，吼。第二個，你講有人批評講，這個立法院要超過行政院，其實嘛無法度，為什麼？立法院提出來決議，今日咱咧討論這，我行政院長講無法度處理，為什麼？違反咱的憲法，這有爭議的問題，愛討論的代誌。要交大法官無法度處理嘛，無大家就擺喺遮，議員豆豆來看。那安尼實際上政治的運作，咱已經攏講足濟屆，講足濟屆。大家雙方面道理啦，你道理我道理互相無法度說服嘛。你認為即馬要安怎用？我是認為啦，即馬莫講啥物倒價唔倒價問題啦吼，因為上重要是預算案若無通過。
明年開始，咱政府要安怎運作？唔管哪個月白，同款的問題，面對這個問題，就是今年這個預算無過啊，財政收支法案無過啊，新的版本無過。請問你即馬要照倒一個版本的預算去編？中央的預算要照倒一個版本的法規去編預算？咱地方政府要照倒一個中央版本的預算來分咱的預算，攏無處理啊！即馬阮咧地方的議會審預算。我講，阮其實講起來，這新債唔知新債啥物，因為攏是空的嘛，攏是算新增，因為迄種空的嘛。因為你中央政府，你甲立法院無法度解決這個問題時，我講到後壁受害攏是一般的民眾。咱是民主的社會，一般的民眾若對這個狀況開始有反對的時陣，有感覺無適當的時陣，來甲恁的民意代表、選舉民意代表愛歡迎了，伊就認為講，譬如講，你預算就是愛安怎過。是毋是？你愛去甲因講，這個條件你講全部交大法官來處理，歹勢大法官伊是處理法律的問題，伊無法度處理行政的問題，無法度處理民生的問題。對，所以這就是變做後壁上重要，就是咱這家己的民意代表，是毋是你愛主動去想講，我即馬。所以議員你的意思是講，大家愛良心發現就對啦。即馬靠安尼爾，啊無你講要靠大法官嗎？大法官你共款無過啊，你安怎佫摕100個？即馬摕10個、20個、100個，伊嘛講，你講我感覺你無夠中立，對無？安尼就未處理起來嘛，對無？那是就法來論法吼，在你的見解是啥物？是，政治的問題吼，他都要政治工作者已經講過啊，吼，因為我律師我讀法律的，所以我對法律來講，第一先來講，啥物是機決複數啦。其實吼，這愛對立法定數來講，立法定數其實會分3個階段，伊毋是講立法院通過就是立法定數。其實立法定數是講立法院已經3讀通過，通過了後，伊愛擱送總統、送行政院，總統有2條路，一條是講咱去甲公布，公布的時陣需要行政院長的複數。啊，那總統認為講這法律有問題，還是講行政院長認為講這法律有問題，伊會使復議，復議了後。送登去，互立法院決議，是嘛？立法院決議了後，伊若講維持講原決議，吼，就是擱送登來總統遮。啊，送來總統遮的時陣，憲法有規定講，總統要公布法律的時陣，應該經過行政院長的複數。其實咱咧討論的是即馬上尾這個問題，所以講立法定數也經過3個機關：立法院、總統、行政院。即馬機決複數所講的是上尾階段的問題，行政院敢會當機決複數？咱對憲法來講，總統敢會當機決公布法令？吼，這憲法內底有真明確的規定，是講總統應該公布法律，伊是用應該應啦，應就是應該，就是袂講我起碼幾擺我就不愛公布。是，吼，所以講總統有公布法律的義務，這是無問題。吼，但是總統公布法律的時陣，應該經過行政院長的同意，這嘛是憲法寫清楚的，這嘛是寫應，吼，所以應該行政院長的複數啦。但是憲法內底伊並無寫講行政院長應複數，無講行政院長應該複數，啊，這就造成一個，伊就產生出一個空間啦，就是講。憲法內底並無規定講總統要公布法律的時陣，行政院長愛複數還是無愛複數，是毋是應該愛複數？有這個義務無？憲法內底無規定，咱去找，較找嘛找無，絕對找無。憲法內底無一句寫講行政院長應複數。那既然憲法內底無寫講行政院長應該複數，就變做講這複數還是無愛複數，是行政院長的權力，是行政院長的權力時陣，伊即馬咱。杜英台院長就是講，我就是要行使這個機決複數的權力。啊，行使這個機決複數的權力，又有啥物效果呢？當然，即馬咱看到的是立法院袂爽，立法院講我通過的法律，你哪會使不愛複數？總統嘛要公布啊，雖然講總統可能嘛無想要公布，但是總統伊憲法伊愛公布，伊就愛公布啊。對，伊憲法伊愛公布，啊，你哪會使不愛複數？這是即馬立法院講的。無按那總統公布。嘿。假算講總統公布，這法律有效無效？就算總統公布，總統公布了後，伊若無去互宣布講違憲，伊就是有效的法律啦。啊，即馬反正嘛，憲法法定嘛無人啊。啊是啊。啊，所以公布伊嘛是會當照因行。這就是因的算盤。因的算盤就是講，我甲
我講憲法法定，甲用到無法度運作，無法度運作的時陣，你賴總統甲杜院長啊，因就是無交，啊，再來講我不負數。就是講，就是安尼啊。其實經過2年，咱無憲法法定已經要1年外啦，年外無判決出來啊。啊，就是因為即擺的現況，所以講你需要去想別的方法。啊，想別的方法，嘛毋是講我想要安怎就安怎，因為咱是憲政的國家，所以嘛是愛轉來憲法內底想方法，所以才會轉到咱拄啊，安尼你看安尼，即招有效無效？若無效，伊袂遐生氣嘛？講較明白就是安尼嘛。若是照頭仔律師你安尼推論，你總統你應該愛公布啊。總統應該愛公布，但是憲法同時陣有嘛規定哦，總統公布的時陣應該行政院長的副署，但是憲法內底並無規定行政院長愛副署，這就是即馬咱佇討論的問題嘛。我意思是講，伊嘛無講，如果行政院長若無副署，即個法律公布了後無效率。無效率咯，你看憲法第37條，咱總統依法公布法律發布命令，須經過行政院長之副署。意思就是講，我頭先有講哦，法律是三個機關攏愛共同參與的一個過程，減一個就無法度變做法律，伊就是個法律案。立法院三讀通過叫做法律案。伊也毋是個法律，是喺最後經過總統公布了後，伊才是法律咯。哦，所以這毋是軍條機哦，這是將軍哦。是啊，所以行政院長若無副署，因為伊規定講，你公布法律，你要甲法律案變做法律，你需要行政院長的副署。即馬行政院長講我無愛副署，就變做講立法院通過的法律案無法度變做法律，無法度變做法律，就是無法度成效。哦，所以我睇下看老師邱老師，你嘅見解咧 ？OK， 我想我回答這個問題進前，我講兩項代志。第一條，咱即馬拄到這種佇憲法學上叫做憲政僵局。有憲政僵局佇民主國家，這是真正常的，唔是台灣有爾。大家唔免想講哦，安尼要安怎台灣要逼起來吧？無啦，無遐嚴重。憲政的機關互相之間，因為互相會爭啦，所以一定會形成僵局，這是真正常的代志。我唔係講別個啦，一個外圍政情，大家會記得袂？美國的聯邦政府強要去關伊，伊停42天，啊，伊的問題比咱台灣較嚴重哦，因為伊唔是預算爾，伊閣有一個撥款，伊有理有預算。但是我國會若準無要甲這個錢撥，互你行政機關咯，你是無錢的，所以因的問題嘛真嚴重。啊，到尾啊42天了後是安怎解決？大家人一個外月爾呢，伊到尾啊是安怎解決？因中間表決8屆啊是9屆攏無過，最後一屆過啊，迄就是民主黨即馬是。共和黨即馬執政美國的執政黨去找個別的民主黨的議員，找到8個，到尾啊過60票，拄啊好過關，解決憲政問題。所以因為這兩天足濟記者嘛來問我啦，要安怎解決？吵是無法度解決問題。我等下甲各位講哈，吵你是無法度解決問題。你要解決問題，一定愛協商。所以頭拄咱看新聞，咱頭拄的新聞，今仔日拄啊好3個前任院長王金平、游錫堃啊，甲蘇嘉全啊，甲即擺的韓國瑜現任院長，4個立法院的院長今日開會，頭前三個啊，掛總統府攏講要叫韓國瑜出來協調，有無？意外啊！王金平今仔日講答案講得真清楚啊！伊一個人有法度去調解我，叫袂叮當嘛？敢有法度啦？對啊，如果若韓院長叫你去，你敢會去？韓院長他沒辦法影響我們黨團吶。是啊，伊袂使無法度影響恁黨團，因為伊是主席嘛，他是主持議事，他沒有參加。袂叫小戶哦。
沒啦，伊無法度去協調國民黨的黨團，伊嘛無法度去協調民進黨甲民眾黨，伊攏無法度啊。伊是主持會議呢，個管立法院日常的日常行政工作呢，伊無法度去協調法案的，哦，他只能夠在那個我們叫政黨協商會議。你講的議政協調這就公心聲呢？議政不是伊哦，議政是總統出來協調哦。伊來協調的時候，這個立法院長伊就是我無法度講因啦，你找我無效啊。無效啊！我去嘛是聽你。唔就迄議政協調憲法裡面寫空。是啊，44條本來伊這應該安尼講啦。總統你若做有影有誠意，你要協調是一定會使協調的。啊，你要用44條來協調進程，你是不是愛找一個規個黨攏找來協調？對一年外進程到即陣，我反正你莫會記的。我伫你個計劃內底上少講4屆，總統一定愛出面來協調。你若準無愛，你嘛找一個會使代表你的人，去找國民黨、民眾黨先協調。你協調有一個可能有一個方向嘛？到尾咱來做，按照憲法44條，咱來做驗據協商。迄時候迄都有可能解開啊！你即擺攏無要做，攏推予是反對黨。就今仔日佫出一個新名詞，我先甲大家講，叫做在野獨裁。今仔日總統頭拄大家有看到嗎？在野獨裁，我甲大家佫報告，台灣政治學內底無即個名詞。獨裁一定是有行政權的，才有法度獨裁。無行政權，你甲我看覓，看要安怎獨裁？法官獨裁，敢有這款代誌？獨裁一定，咱講嘅 authoritarian 也好 ，dictatorship 也好，100%是擁有行政權的人。老師，我咧想，伊的意思是講，我即馬所謂的行政，法律攏恁講了準刷，恁就過關，我就愛執行，叫做獨裁。安尼敢講會通？未通啦！獨裁就是什麼叫做獨裁？我一個人決定嘛。因立法院不管安怎，113個落去投票決定的呢，伊個叫做集體會議決定的。第二點我佫講一下我差不多40多年前，我咧讀大學時陣，我咧修憲法，迄陣甲我教憲法一個老師，伊迄陣是大法官。伊講一個故事，我到即陣還會記。較早咱新公園有無？無遐濟便所，伊叫做新公園，即馬叫做2289紀念公園。較早叫做台北新公園，有一塊牌啊，踩底下寫此處不得大小便。有一個阿伯行過，就想要放尿，看到迄塊牌啊，也閃開。邊仔拄有水溝啊，伊就喺水溝啊放，佇水溝咧放尿。拄福橋警察甲撞着。警察甲帶到迄塊牌啊，邊個講？你有沒有看到？叫甲你寫啥物？此處不得大小便。你怎麼跑到那邊去小便？迄阿伯嘛有夠聰明呢。迄阿伯講：此處是遮呢，遐呢？那邊是有牌啊，遐袂使放。無牌啊的所在，攏會使放。阮老師是要安尼？為什麼咧講這個故事給阮聽呢？伊是咧講一個法律原則，阮聽。還去體會啦，法律不是靠所有的文字去死解釋，今仔日咱即馬咧講的講，行政院會使不附屬一票否決，伊即馬是標準的一票否決哦。民主政治敢會使一票否決？因立法院不管恁內底安怎插到最後，因是按照議事程序完成3讀。頭拄歷史嘛講着，總統可能嘛是有嘛是會使要公布行政院一個人，行政院長一個人，伊無要聯署，這規個攏無的。所以這個是不是一票否決？一票否決，我請問，請問符合民主原則嗎？個第二點，這個有較深淡薄吼。因為我本身是
97年修憲的時陣，我是國民黨會代表，羅總統嘛是，我甲伊講，阮是第3屆的國民黨會代表。阮以前咧修憲的時陣，就是甲憲法第57條改做，咱今日頭拄攏有講到第3條。第3條啊，就是本來憲法57條，57條內底，伊就是迄陣就是講。行政院要總統公布法律發布命令啊，需要行政院院長之附屬。條文安尼寫，就是我頭拄咧講迄個故事哈。伊條文安尼寫，當然就是雖然講伊無寫真白，意思就是講行政院長你會使選擇附屬，你嘛會使選擇不附屬。啊，這就是即擺咱行政院咧做，伊就是伊會選擇，即擺就比如咱卓榮泰有無？伊就來選擇講，我就是不附屬，但是他忘記了，這條改過啊，這條即擺變做增修條文第3條，第3條即擺改做安那？立法院復議完成了以後，行政院院長必須接受這條的文字。剛是講附屬不附屬，憲法37條，一個是在本文內底，一個是在增修條文內底。這兩個是不是相拍？大家有看到無？就相拍要安怎？今仔日相拍就是對家來。老師按你相拍要安怎？無法度，所以無法度改，無法度改。無大法官，無老師去做大法官。你講生笑？唔是喏，我咧保證。葉委員若是，如果若總統若提名，你講到重點。如果若某人提名，哪說伊無要提名咧？唔是啦，我即擺是出一寡主意嘛，無安尼哦，你我安尼。咱雖然節目足濟材料通講，但是講得嘛神呢。協調啦，我頭拄就講過啊嘛，你一定愛協調嘛。你提名出來的人，你先甲在野黨的人。哦，不管是國民黨，還是民眾黨，還是因兩邊，哦，你攏甲伊參詳一下，哦，恁有適合的人選互我無？當然決定是總統咧決定啊。這大罷免已經抬到安尼哦，我來問看葉委員哦，委員，你大罷免你算做頭人用要用抬哦，你即擺心頭還佫有恨無？所以我尷尬，就是民進黨，你心頭還佫有恨無？那人要來找你協調，就輸不起啦，就輸不起。不是啦，你馬英輸袂起，沒，人找你遐 OK 啊。我跟你講哈，今麥是卡在哪裡哈？因為總預算為什麼會卡住？是因為我們3讀通過法律2個嘛，啊，一個是那個警消退撫條例嘛，另外一個軍人加薪。那總統有沒有公布？有啊，行政院很附屬啦，他還是不執行啊。所以附屬根本就不是真的議題啦，他就算附屬，他也不執行啊。那你今天法律已經是人，你了講迄幾條是有上迄個憲法法定的哦。沒有，現在宣布違憲之前，法律都有效嘛。那今天可不可以？我改講啊，今天現在一個人看說啊，行政院都可以選擇性執法，通過法律可以不執行。那我今天要繳稅，我覺得違憲啊，我就可以不繳稅嘛。啊，你在走路違反交通規則，我覺得違憲，你怎麼可以限制我？那所以法律只要一旦生效，行政機關就是要執行啊，基本上就是卡在，就是法律已經生效了，他不執行，不編預算，然後所以他也不來協調，就卡住了啊。因為賴總統到現在都沒辦法認知到說，國會他們是少數，他自己也是少數總統，他就是不願意尊重多數，所以一個人意志，他決定了今天的僵局。所以我覺得解鈴還須繫鈴人啊。其實只要賴總統他願意，我先問委員啊，如果伊來找你來協調，你願意嗎？當然願意啊，你願意嗎？當然願意啊，但他不來啊。我你賣講伊沒來啊，他就是沒來。你賣安尼個秒準嘛，對不對？人不得靠伊人想講，很久了，一直等將久的，等你點頭。我們等超久，他從來完全都不來。來，針對這點來議員。我的看法嘛是，轉來頭拄仔阮講的上重要的部分啊。他拄仔講的迄幾個法案的重點，就是立法伊袂使做預算增加的決議。我是講這是一個上基本的，咱是監督，咱會使抬，咱會使收，咱會使要求伊安怎做調整，但是你就是袂使增加這條錢。所以若一開始你這條有收好調，這個法案攏總無問題。你會使要求講，你愛去處理
軍人的這個薪水的問題，希望講什麼時陣增加到什麼標準，比較美國、比較日本還是其他先進國家的什麼待遇，吼，你愛和咱國防的實力來提升，唔是講哦，我即馬就是決定你一樣就是加3萬塊，這個就憲法第70條伊就講袂使嘛。所以你即馬法案，你提出來法案基本上就違反憲法的時陣，你閣要講啊，因為我已經3讀過啊，所以我這算有效的法案。其實毋是當然，即馬這法案我講有效無效，伊講有理，伊講有理，無講無有理吼。我講要處理的這個方式，閣轉來，閣是憲法的法定嘛。所以這嘛是主持人講，我真同意啊。我講啊無安尼啦。第一批提名10個無歡喜，20個無歡喜，30個看40個、50個、100個時陣，看什麼時陣國民眾黨會滿意嘛？啊，或者大法官來處理安尼好無？啊無就是我頭拄轉來講的，大家就等咧遐，莫處理，莫合調。當然頭拄教授講這我嘛感覺真好啦吼。看什麼中人吼，咱遮較早遮立法院遮個院長吼，蘇院長啦、游院長啦吼，這個黃院長出來講嘛，因為本來我嘛感覺真趣味。其實啦吼，大家總是有面皮，攏愛民主啦吼，唔驚人講。進前3個大法官伊就是講，我都無法度開會。結果較早一個科的大法官出來講，恁安尼就是真見笑。因3個就講，唔知安怎，忽然間拜五就講啊，大法官會議要開會哦。好，若是即馬的立法院長，伊無法度靠人。其實啦吼，立法院長的角色是真濟，當然伊是主持人，但是譬如講，咱議會咱民意代表咧審查議程時陣，後壁嘛冤家呢，每一項攏嘛是議長出來講，長會出來講啊，大家坐下來吼。雖然迄毋是法律上規定伊的權利，但是伊做即個機構大家長，伊要維持遮工作會使順利來進行，伊就是會扮即個角色。好啊，即呢韓國瑜院長伊無法度，啊無甲遮個老專家攏請出來看。一人講幾個啊，一人講幾個啊，吼，看會使解決無？安尼嘛真好。我講這就是政治的方式。啊，若要照法律方式來講，就是大法官的會議，這個憲法的法庭，看這人選提到什麼程度啊無？我講實在，頭拄仔這個委員講者，伊啊其實提幾啊10個啊啦吼，甲講者講這伊無滿意，確實我嘛無滿意，無毋對。但是遮濟人其他你嘛共拍成，真濟法律界我法律界我較無熟啦吼。律師會使甲人分享講，這人選是毋是真好人選，還是講真正像因講的，這都無中立，這都政黨的色彩，敢是安尼？其實所以我是毋知，這社會使公平啦吼。啊，若這批無適當，過來找嘛，過找嘛，啊無國民黨摕一寡出來，互社會評論看賣講會使無？吼，啊若是會使，比如講國民黨嘛摕袂歹，民眾黨也摕袂歹，我是認為講，限這個時間上，確實規個社會若有共識。這都唔是干那一個總統，還是一個政黨，伊咧決定這個代志啊。是的吼，我先講者，因為頭拄議員講的吼，基本上攏會使啦，但是有2點，因為我是驚阮大家誤會。第一點，立法院袂使增加的是預算案，唔是法律案。法律案啊，特別條例，伊是會使增加支出的，伊是會使。啊，唔是袂使，但是什麼袂使呢？總預算絕對袂使，啊，這是不同的，這是無共款的物哦。這咱袂使甲攬做伙來講。第二點，咱頭拄講到大法官的提名啦吼，大法官的提名決定權、提名權卻佇總統的手內，咱社會來討論講啊，什麼人合適、合適啦，什麼人袂使啦，這對於總統來講，這是侵犯總統職權。但是總統會使安尼，無啦，你講的名單，咱來甲講，你這人袂啦。總統會使安怎做呢？伊會使。我即馬甲大總統，我講啊，邱老師袂歹哦，你考慮一下。謝謝。我嘛毋是甲侵犯啊。安尼嘛是侵犯，安尼嘛算侵犯。我跟你講，伊要安怎做？哈。其實，咱寫紙條啊。其實，咱總統有做過，咱要講較早的總統，賴總統即到伊就去年都有做過啊。伊咧提名考試委員的時陣，伊私底下就透過伊的總統府的秘書長，伊有去問幾個政黨啊，恁遮的政黨有要推薦無？哦，啊推薦來有適合無適合，總統本身會看。這就是伊的權利嘛，這伊的提名權啊，為什麼講社會啊？袂公布正經，
公布了後，社會會使討論。啊，未公布進前，總統社會袂使討論，因為你討論你會去影響到總統的決定權嘛。安尼了解我意思？但是你公布出來，哦，比如講，你講啊，哪尊，迄無可能的代志吼，我先講，迄無可能的代志。哪尊總統吼提名講徐兆祥吼來做大法官，啊，社會講啊，迄可哪會使做遮老啊、三八啊，迄袂使做，迄會使討論。但是總統正式提名進前袂使，但伊私底下，伊是會使我嘛來個私底下，伊是私底下會使諮詢的，啊，甚至於也會使諮詢，比如講律師公會，伊嘛律師公會可以提名人啊，主席咱台灣新安界啊，是啊，伊這就是私底下會使諮詢，哦，但是你袂使不能公開對總統提出。我某某黨有沒有？我公開，伊即馬總統還沒提名，我當然啦，我唔是政黨的代表啊，咱講這要創啥？哦，我老時間我律師來講吼，即馬吼，顯然在法律上已經大家攏講法攏無共款啦吼。但是就法律來論法律，即馬拜五要開的這個大法官會議吼，這有效啊無效啊？其實咱即馬大家攏咧要講，為什麼拜五會突然會開大法官會議啦？哈，因為大家甲大家講一個觀念，其實憲法法庭伊毋是干那處理法律有違反憲法的解說的判決，除了這以外呢，伊較譬如講有機關的爭議啦，嘛是講咱講彈劾總統、副總統，伊嘛是憲法法庭，伊閣一項叫做統一解說法律甲命令，啊，其實頂一道吼，去年年底去甲迄講門檻啦，甲提懸的，是咧處理憲法法規範的違憲審查，就是講這個法律有違反法律違反憲法部，但是統一解說法律甲命令這個物件吼，這個一款伊無去互要求講伊的人數愛共款啦。所以講，大家是即擺有啲要講，其實伊毋是講因為安怎所以重新啟動，毋是安尼啦。其實伊要做的是同有一件人有去查到，因為講入去憲法法庭內底係案件吼，伊其實攏會公布佇伊的網絡面頂。伊的網站內底有一件是統一解說法律甲命令的案件啦。啊，所以大家解釋這個憲法嗎？伊毋是解說憲法啦，伊是解說統一解說法律甲命令，迄是無共款。所謂的統一解說法律甲命令是講，譬如講，我人明有一個案件，哦，去最高法院內底，啊，最高法院吼，伊針對共一個問題，伊做出兩個無共款的看法，啊，這個時陣若請大法官來統一解說法律甲命令，哦，這甲一般理解的。憲法解說，所以就是你認為拜五要開會，唔是要來解套了對啊？我唔是，唔過這我有，這無人知影嘛。伊拜五開了，大家才知影。但是有安尼討論啦，就是講，伊即擺的憲法訴訟法內底，這行崩坑要看到公明啊，講。對，反正是安尼嘛，無的確。唔過即擺無人講會準嘛，拜五才知影。嘿，啊，刷來吼，剩10分鐘吼，我要互大家來講一下吼。今日有個人看到這個新竹市前市長停職的市長高虹安哦，哇，這會使講大轉彎啦吼。但有個人講看到公明啊，有個人講看到吳漢民啊吼。我想要請委員哦，你來評論一下，因為這裡面吼，第一，先要來講這，總統有講這人權裡面佫包含着對着立法院的這個助理吼，哦，這個解說。好，而且咱看到這個判決裡面，佫寫立法院韓服認為，編列立法委員公費助理經費是補助立法委員文件需要所需的財力不足，本質屬於立法委員補助費性質。委員你安怎看？這些被看立法院他比較知道啦，立法院比較知道，因為在早期的時候。好像那時候不知道第3屆、第4屆以前吶，助理的費用都是直接進到立法委員的戶頭。然後之前是被認定說，那是因為立法委員要問政嘛，然後聘助理嘛，但是你可能
你也財力沒有辦法聘那麼多的助理，所以立法院就補助你，讓你去聘助理，所以它就變成一個補助費的性質。那立委跟助理之間就是用勞基法私人的關係，而且最早可能就是這樣。後來為什麼改了？現在立法院的助理就是我們直接列冊，薪水多少報到立法院，立法院就根據報的那個數字直接匯給助理。那高虹安有狀況是因為他比如說他跟一個助理講7萬塊，可是實際上7萬塊，但是他報8萬塊啊，所以他今天還有一個就是偽造文書的問題嘛。但是問題是，如果假設這個錢是性質上是補助給立委，不是說是直接給助理的話，那這個法官就認為說這個沒有貪污的意圖，因為那個並不是薪水，那個是補助費。你目前你自己辦公室按哪用？沒有，我們現在後來改了，後來就改成說我剛剛講的狀況嘛，就是說直接報給立法院，所以我們也都沒有經手錢，助理到了多少錢，就是立法院直接就撥過去啊。那今天是為什麼他後來無罪？是因為高院他認定說這個錢是補助費，不是薪水，是補助費。所以你認為是補助費還是薪水？這個就是看立法院呢，但我們沒有經手嘛，反正就是助理該多少錢，就是立法院直接給他。但是至於說性質，我覺得就是立法院認定的。那我覺得因為之前陳玉珍有提那個法案的時候，也很多人問我的意見啊。當然，我覺得陳玉珍的條文當然有很多是必須再討論、再修正的，否則會很大爭議。比如說錢直接進到立委的戶頭，這就有很大的爭議。可是透過提案，大家把就是助理費的性質在司法實務上做個統一，我覺得有必要。因為像之前我記得有一個新北市議員，民進黨籍在汐止，他就詐領助理費，詐領了1000多萬，就最後法院是判他無罪。為什麼呢？因為法院認為他詐領出來的錢，後來有去施聘助理，他施聘都用在選民身上，所以他詐領就無罪。可是有其他的人比如說連寬恆，他現在被認定說我唔那是顏委員的，真濟因共黨的嘛有調調的啊。對，就是司法見解不一嘛啊，有的人無罪啊，像連寬恆他又變得有罪，他其實也聘了很多私聘助理啊。基本上都有罪啦，無迄個無罪。他沒有，你們那個周亞林就有罪，他是偽造文書，我說貪污的部分。周議員應該是犯罪吧？貪污的部分沒有，你們可以去查，貪污部分沒有。所以他是偽造文書有，所以這個司法見解不一嘛。伊這有一個其實上基本的大水庫還是小水庫的這個部分啦。你的助理費你有摕來干那請助理爾，還是講你有做其他的使用？你若其他你去買紙，你去付水電，這都袂使，這就是小水庫。因為這助理費互你來請講，譬如講啊，我助理人數都無夠啦，啥有誒無分配問題，但是所有的錢攏摕來請助理，這就較無問題，伊就袂講你辦貪污。這是一種，但是你講迄個偽造文書的部分是安尼無唔對啦，就是因為你互公務人員這個登記無詳細嘛，登載不實對。但是我講起來，其實我是真反對即擺調整，因為咱即擺制度講起來是真好。就咱議員來講，我攏免去煩惱助理費啊，我什麼時陣愛匯款啦，什麼時陣愛去檢查因的勞健保攏唔免。佫用嫌大稅嫌對，所以其實你就是照即擺制度。表現好，你甲調者，阮簽名就好啊。你就是講你這個額度內底，你1塊銀嘛免過你的手，我感覺這是真好。但是即擺這個調整，你講這是對咱議員的補助，其實我嘛袂使講對阮的補助，我是認為這是對社會的補助。為什麼？這助理來唔是來甲我服務，伊是參加我的團隊來甲社會服務。所以你若講，迄是對阮個人的補助。我講像較早迄個觀念，我會使理解。問題是即擺咱希望講。民意代表有助理，是因為咱要增加民意代表服務社會這個力量更較多嘛吼。所以聘來這個助理其實唔是干那服務我袂使叫伊去做我的代志呢，唔是擱做我私人代志，迄是攏要做公的代志。吼，所以伊講伊是對這個民意代表個人的補助這個看法，我是感覺應該愛擱一寡調整，因為請來我之前嘛常常咧講，你若請一個助理來，結果伊咧恁兜摒掃。還是做恁兜的代志，去替你帶囡仔，安這敢會使？安尼你共款，你補助你的助理啊，補助你請助理啊，我是感覺這袂講值啦，因為這是公的人民的納稅錢啊，應該是使用上嘛是針對咱社會需要去服務才對。
我看到判決書內面佫寫吼，講伊算是編列的方式以及說明，攏是列在委員文政業務項下啦。對。委員文政業務項下，但是第4條伊的理由是助理抽金以及加班費，本質屬於立法委員補助費的性質，所以伊就採用着立法院的限幅，認為講啊，你是補助費啊。所以我給你補助呀，所以我在我來使用，在我來用，所以高興啊，你就無做。但是律師你的見解，其實這個判決出來吼，有兩款人做怨嘆的。第一款是講過去吼10多年來，因為安尼去互判有罪，我想哦，原來安尼做無代志，對無？對無？這款人上怨嘆啊，對無？怪了的，怪了上怨嘆。這無上百件，嘛有數十件。啊，過去的法律的見解都攏唔是安尼，干那即個法官講安尼，啊，伊為什麼有這個見解？伊講我去問立法院的，立法院甲回答甲限服的，但是適用法律是法官的工課呢，是法官的工作呢。啊，這個物件其實是你法官要安怎解去做迄法律的解說的問題。你來講，我去問立法院，啊，立法院甲我講，哦，迄本來就本地就要互立法委員的，所以袂緊。這本來這個判決本身就是一個真奇怪的代志。啊，第二款人真上怨嘆，就是因即馬國民黨的陳玉珍甲翁小玲，因去殺這什麼助理費要拄罪化，對無？去用撬到要死，家己的助理嘛無愛聽。啊，即馬發現講，其實我免去變這有誒無誒，哦對無？法官直接講，安尼無罪無代志。對，法官直接判就好啊，免修法。所以講，這兩款人上怨嘆，但是事實上就是講，這個判決。伊是推翻過去10多年來的穩定的司法實務的見解。過去大家攏認為講，這都唔是安尼。為什麼這個法官是安尼判？啊，這到底是啥個問題？其實即馬伊這判決今日才出來嘛。大家我老實講，我嘛還未看迄內底的文字是安怎寫啦，所以無法度講甲足深的。但是我只會當講，過去的實務的見解唔是安尼，但是伊這個是頭一個安尼判的，對。而且吼，中央主計主管機關歷來之定義，將助理待遇列為民意代表待遇，其中之列為聘用助理待遇補助。所以這並無描寫着講，我會使袂使來用這個助理，啊，甚至錢先對我才來，啊，才分予伊，內面攏無描寫着呢。對啊，其實這助理費要安怎用，問這兩位民意代表上清楚。因頭仔講，他拄仔其實嘛講了真清楚。委員嘛講啊，我唔敢用啊。對啊，驚就驚死，對唔對？啊，這麼問題，10幾年來攏去互判着。但是你邱老師，你嘛做過民意代表啊？我這是我個人的看法啦。哈，這屆這個判決，我感覺真好。哈，因為伊甲一個問題提出來，頭拄歷史嘛有講到啊。啊，較早法院攏有固定的看法啦，吼，啊，但是迄看法敢對，判決敢對，安尼即馬若陣佫有時間咱會再佫討論。你要知影中央民意代表甲地方民意代表，因有關助理費用的處理，因的法律依據不一樣哦。這是兩個無共款的法哦。地方的議員呢較清楚，較無這個問題。是就是，唔是就唔是。唔是，伊是伊個助理的錢啊，是薪水，唔是補助款。因中央是補助款，但是唔是還是唔是唔知，是這屆這個案，吼，伊可以問迄個立法院法制局嘛。他說是補助款，所以高虹安對，所以法制局甲回講，哦，阮這是補助款，啊，什麼叫做補助款？那就我補助你立委嘛。啊！你立委要安怎用哦？啊，要請幾個助理，這是你的代志。但是這聽起來切身不明呢。是啊，所以我講這個判決啊，我唔是講這個判決內容真好，我唔是這個意思，我是講有這個判決，大家來討論哦。啊，因立法院即馬嘛有提案啦，哦，大家好好來甲決定好清楚啦，唔通安尼佫拉落嘛。安尼繼續佫拉落，你唔知佫偌濟委員了咩？會跳落這內底，安尼是唔好，對國家唔好。第二點，吼，我佇這個案內底，我佫來講一下。其實，即馬判決法官，伊就將這個案送去予大法官會議做法院解釋，頭拄。有啊，我嚟記講有送去，有送去啊，啊到尾仔咧。
大法官會議嘛，大法官甲提轉去，甲駁回，講你家己判決，阮大法官對這無要解釋。既然講大法官無要解釋，高等法院即馬做出判決，當然咱即馬佮講，還有最高法院哦。這個案唔是到即馬的，還未定讞仲未啊！哦，所以最高法院到最後還會怎麼判？啊，是不是還要駁回？哦，咱即馬唔知。下回分解。對啊，但是這條代誌愛提出來討論的啦。來，律師，上下一句來，律師來。那這大法官呢？其實，迄大法官伊這個法官伊確實有聲稱迄憲法解釋啦，是大法官為什麼會甲伊退回伊的原因內底其實有寫得真清楚。伊這個法官是認為講，這法律規定了無明確，所以送去大法官。但是大法官是回甲清楚啊，伊講這法律規定了，安尼沒有不明確，無明確的代誌，所以你家己去判斷是安尼。